还是给二狗子带上吧，让他体验体验高科技，看看你一天能溜达多少步啊！丢狗总比丢人强。华强北 S8 试玩拆解，直角边的，谁带谁尴尬。9月9号，苹果 S8 发布了，正版的边框延续了弧度的设计。库克笑了，华强北傻眼了，咱们的一位粉丝也傻了，所以这个就沦落到我的手里了。粉丝给寄来的，不要了。直角边 S8 戴在手上，尴尬中的尴尬。一个表冠，一个按钮，开机看一下。旋转表冠可以换壁纸，下滑是各种设置，上滑是消息记录，左滑是消息通知，右滑是各种小组件。菜单非常的丝滑，看着功能非常多，但是它有很多功能都是重复的。说句大实话，这其实就是一个大号的手环，功能都没有小米手环7多，跟智能根本就不沾边。这一大堆的功能就是把手环的菜单取消了，把菜单里的功能一一拆分，全部放到这个界面里了。当然买它为的也不是功能，而是外观，对吧？可惜一个直角边毁了一切，被咱们粉丝嫌弃了。测一下充电功率，充电功率1瓦都不到，这要充满估计要好几个小时。接下来拆解，近期想购买华强北 S8 的铁铁们也能有个参考。这种产品换个外壳就是最新版的 S8， 该从前面呢还是后面呢？这是一个值得思考的问题。行云流水，毫无痕迹。还是从后面吧，先加热。我去，好结实，刀片干碎了。应该是先从前面拆，这里4个肯定是螺丝柱。哎，从前面拆，拆屏幕是个技术活啊，铁铁们，太难了。好，这张厚卡片是终于放进来了，厚卡片放进来一转圈，屏幕就下来了。它这屏幕就属于谁拆谁买，一拆准报废。看这屏幕多厚，这里像我们平常拆屏幕的壳片，从这里滑下来之后，只要稍微一用力就会把它给分开了。刚才已经把这里给分开了，不重要啊。接着看它的主板，这里是它的震动马达，这里是扬声器。这按钮的按压段落感是在框上的啊，它的主板就整个拆下来了。电池是200毫安的，无线充电的线圈是直接接在电池上面的。然后这个是它的送话器、扬声器、震动。最重要的，看看它上面都用的什么芯片，用的什么解决方案。咱们放大来看一下。先来看它的正面，最大的这颗主控资料查不到，我怀疑它的私印被修改过。私印查出来的都是电容半导体的资料，华强北嘛，商业机密。这颗 E1500A 查出来的也是半导体的资料，但是它的品牌这里 AB 品牌是中科蓝讯的，中科蓝讯是做蓝牙音频 SOC 的，这个肯定是蓝牙芯片。然后这颗 25VQ128，这个是创新闪存，程序和表盘壁纸都是存在这颗芯片里面的。这颗小的 LTK5135M 是单声道的音频放大器，驱动喇叭用的。背面只有2个小芯片，这个 UP257 是声压转换器，控制 LCD 屏幕背光的。这个小的是计步用的芯片，这个是表冠旋转的编码器，表冠这里凸出来，伸到这个小孔里面旋转，其他就没有什么了。这就是华强北 S8 内部结构的全家福。这种产品什么 S7、S8， 包括抢先版、中级版，都是换汤不换药，内部都是这一套，换一个外壳就是最新版的 S8， 完全属于面子工程，外观的细节要比内部的芯片解决方案更重要。最后差一点忘说了，它的4个心率检测的灯就是4个 LED， 并没有什么心率检测的传感器，就是4个普通的 LED。
除了屏幕拆坏了，其他都还是好的。这就算屏幕没坏，我也不好意思带出门啊，还是给二狗子带上吧，让他体验体验高科技，看看你一天能溜达多少步啊！丢狗总比丢人强。去吧，玩去吧。直角边的 S8千万不要再买了，铁铁们，很尴尬的。好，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同人的产品我来拆，免费的关注你给点一个吧。